好，这是新买的，臭臭的。因为这个抽完了，要抽完，所以买了这个，要买这个就顺便买这些，花了700块。这里一张16块，买10张，一张大概抽40天，所以这边大概可以抽一年吧，一年多好。10张，一张16块，160块。水晶贴纸，他们家很喜欢。水钻贴纸，一张19块。沙画，六的沙画，一张6块钱，36块。狐狸面具，狐狸面具，一张16块。买这干嘛？嗯，给他们画吧。好，这个，这个叫做脆脆龙，一只7块。吸盘球，一个10块。圣诞树开花，一个6块。弹珠，一个7块，14块。中弹珠，一个12块。大弹珠，一个15块。小强7块，蜘蛛9块。要这干嘛？吓人。原木陀螺，一个12块。原木溜溜球，一个18块。这是溜溜球。抗金溜溜球，另外一种溜溜球，这个19块，比刚才原木的多一块。弹力水球，弹力水球一颗9块，看里面的还会动，看得出来吗？里面的东西还会动。毽子一个14块，毽子。魔术方块一个7块。彩绘拼图自己涂颜色一个10块，现在就这一盒了。这是积木，机甲大师积木，一个16块，积木啊，哦，彩绘蛋，一颗10块，这是颜色，然后自己可以彩绘这个鸡蛋，恐龙积木，一颗21块，哦，这比较贵，这最贵的就这个动物积木吧，还是恐龙积木，这一颗也是21块。这个金也是21块，再来是昆虫陀螺，一只也是21块。哦，它可以这样转，变成陀螺。好，拜拜。虽然骗人些订阅，我每天晚上6点都会出新的影片哦。那我下次见，拜拜。拜拜。爱在分享。哦。